语，其实是一种心情，微雨霏霏，事情其实自然是感动。那凉意是一种温暖，也是一种思念。大雨倾盆是洒脱，是急骤，是震撼。那刺意是一种刻骨，也是一种呐喊。冷雨成雪是沉默，是升华，是凄美。那历练是一种胸怀，也是一种感伤。雨如诗，洋洋洒洒，让人回味。雨如歌，起起伏伏，令人心动。雨为心而落，而飘而淡然。雨静静飘洒，潮了眼，湿了心。轻轻的雨不是凉爽，而是澄净，诸多情怀，诸多苦楚，落寞如风，缓缓流动。浅浅的笑不是心情，而是心境，诸多无奈，诸多忧伤，沉浸如雨，默默滴落。淡淡的心不是沉醉，而是沧桑，诸多喧嚣，诸多纷扰，化为这风，这雨，这世界。繁花斜雨扎哪地，留在心上的是那季节，那脚步，那心。雨是一种优雅，它是一种穿透岁月的美丽。面对人生烦忧，不乱于心，如雨淡然微笑，从容处之，是一种最美的姿势。面对时光荏苒，不困于情，如雨至风木心，踏歌而行，是一种最美的情怀。面对生命起伏，不惑于世，如雨用心经历，坦荡如滴，是一种最美的优雅。人生情致来自这种优雅，若可以把我留在雨里，留在青春里，留在最好时光里。雨停了，心情洒了一地，俯身捡起一片落叶，那清晰的脉络是纯净的心境，只是些许潮湿。闭眼聆听一抹流风，那轻声的吟唱是遥远的心语，只是些许迷离。深深思索一段心事，那无言的沉默是最新的情怀，只是些许伤感。潮湿的是雨，也是心，迷离的是心，也是风，伤感的是渐去的岁月，永恒的是生命，是整个世界。雨是一种心语，是一种倾诉，更是一种情怀。用心听，如风轻拂心坎，有心事，有清爽，有眼泪。用心听，如花静默绽放，有花语，有过往，有思念。用心听，如诗轻捻时光，有沉默，有淡然，有伤痛。雨只为有心的人飘洒，只为用心的人释然，只为违心的人伤怀。雨是自然的精灵，是岁月的涤荡，秋雨无痕，请带着我对你的思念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